刚才啊，我那个左后腿啊，好像又抽了一下啊，我又看到那个，毛泽东了啊，一个大的雕像啊，然后还看到那个，奇了怪了，还看到周恩来的雕像，然后看到那个刘少奇的雕像，接下来冒出了一句话啊，中国没有这些人的雕像，会发展得更好啊，这个时候我看到一个矮矮的一个袁世凯啊，你看袁世凯呢，从来没有做过什么大的雕像，但是人家还是好多人记得他。还是好多人记得他，怀念他啊。但是呢，毛泽东是这么高的雕像啊，周恩来做那么多的雕像啊，刘少奇是好像是没有做到雕像啊。但是人家都案件都在骂啊，现在都在骂啊，尤其现在，都在骂。越是说骂的时候，好像那个袁世凯的形象变高大了啊。袁世凯的形象变高大了。他现在觉得啊。很多人就慢慢醒过来了啊，醒过来了啊。那袁世凯应该比毛啊，应该毛啊，周啊，他们要强大多了，强多了啊，强多了啊。人家就刻意的把那个忽视了那个袁世凯，在中国历史上的作用啊，一直在吹那个毛泽东作用，这完完全全本末倒置了啊，完完全全本末倒置啊，完完全全本末倒置啊。然后说到这里的时候，毛的那个雕像越来越矮，越来越矮。然后周的雕像已经不见了啊，然后那个刘少奇的面容啊，也觉得很恶心啊，这些人家都可以扫到历史垃圾堆里去了啊，都可以扫进历史垃圾堆了，好，知道了，让他们早点到历史垃圾堆里去吧，好，知道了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。